速度怎么算出来？对，速度就是等于距离除以时间，除以时间的目的就是要，所以算出速度，对不对？距离除以时间是不是速度？为什么要距离除以时间？为什么不时间除以距离？你知不知道？因为你现在在做什么事情？你除以时间就在做什么事情？对啦，所以速度就是限制时间啦，懂不懂了？所以你当然要除以时间，找每小时、每分钟、每秒钟啦。大家都1小时，大家都1分钟，大家都1秒钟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所以才要距离除以时间，发明出一个东西叫速度，所以其实就是限制时间，这样懂了没？懂了哈，懂了，就不用比2个了。来，开这题，来，画三角形，长多少？所以这是距离，放这里。花多少时间？30-40分。好，放这里。好，再来，注意看，人家限制什么？限制小时所以你这里有分钟所以你要除60啊，所以除以60变成60分之40上下除以20等于约分1/3。这东西你要除60嘛，所以等于60分之40嘛。你再约分，所以等于，所以合起来就是几小时？对所以这个时候可以开始算，懂了吗？懂了，写上。很难哦，就是放好位置就可以，放好位置检查单位就可以算了好，再来计算，会不会计算？乘除，加减通分母乘除，改上下，好，改上下。好，再来除改。先知道，你们分数应该有6年级的程度了。除掉。15岁等于45岁，每小时跑45什么？公里。记起来，比快慢记起来要比距离，要比时间，太麻烦了。所以我现在就把距离除以时间，就得出一个新的东西叫速度，就是限制时间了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这样是不用这个就不用比2个东西了，懂吼？真的懂意思吼？所以速度就是限制时间，所以就要把距离除以时间，懂不懂了？要不然要比2个，懂不懂？要比时间，要比距离，太麻烦了。所以我们就做一件事情，限制时间，所以就是距离除以时间等于速度，会不会了？会吼。好，再来，看一下，这里是公里，对不对？那公里除以小时呢？1除以3等于多少？对呀，那现在公里除以小时呢？所以呢，除的后面当分母所以10放在下面当分母，懂不懂？所以小心单位哦，小心单位，会不会了？会哦。好，这题收工。再看下题，很难吗？不会。来，第二题，把你上次写的距离、时间、速度，你们会了哈？你们已经写完了？一定错，一定错。但是不是工人想遐简单？来看题目，多远？好，这里有个山谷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面对多远？多远？1500公尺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这里有个人，对不对？就喊出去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结果嘞？10秒后听到回声，再来，那请问你，那声音在空气中传播的速度有多快？什么叫回声？所以注意看咯，你把
看这边哦，注意听哦，声音是从你的嘴巴出来，对不对？那出来的时候就开始传出去，对不对？空气会传出去啊。声音是要靠物质传播，你们知道吗？所以在固体中是最快，固体大于液体大于气体啊。在外太空呢，没有空气耶，所以它听不到你声音。那对，只能用无线电。这你们怎么知道？已经教过了哈。所以你看那个敌人有没有？有时候都会趴在地上听敌人的那个骑马的，对，会哈。要不然就窝在那个铁轨上面听火车。以前那个美国中西部在开发有没有？在那个挖黄金的时候采矿的时候，然后那个盗匪有没有抢匪有没有？他会准备拦截那个火车，所以他就趴在那个铁轨上面听火车到的声音了没？所以在固体会传的比液体快啊，液体会再传的，所以那个你靠近池塘那个鱼为什么跑掉？因为它早就已经听到你的声音了，因为会传到水里面去，懂我意思吗？懂哈？啊，所以记起来，固体大于液体大于气体。外太空真空是听不到声音啊，声音从我嘴巴出去，那我听到回声，表示又回来耳朵，所以注意看，声音是从嘴巴出去，那碰到墙壁之后又弹回来，所以10秒钟跑多少？1500哦。它是跑多少？10秒是跑多少？3000吧。对呀，那你是不是给我用1500？所以我跟你讲，你算错了嘛。所以你没画图，你怎么知道它跑多远？所以我画上去。好，10秒，听到回声。什么叫做回声？就是出去又回来了，懂不懂？啊，所以跑多远？3000怎么来啦？对啦，所以等于多少？3000。好，来除，等于多少？好简单哦，直接除的，不用写算式的，简单就不用写算式的，300啦。然后单位嘞？公尺、秒分之公尺。对，恭喜你算完了，这是声音的速度，所以声音多快啊？声音1秒就是你们学校操场200公尺跑1圈半。所以我同时喊的时候呢，300远的地方也听到，前面5公尺也听到，我对面也马上听到，你们听到的时间是一致的，所以我声音的速度很快哦，会不会？懂不懂？那我问你，你在浴室里面洗澡一边唱歌，你有没有听到有回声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的浴室很小间嘛，里面又充满了什么？那个水蒸气嘛。水蒸气的话，它也是水，所以声音就会传得更快。更快碰到墙壁，很快就传来你耳朵，所以你会听到好像有回音。懂我意思吗？懂哦。好，再来。为什么？因为很简单的，就是你只要是空旷的地方，没有阻碍物，那声音会跑得更快。它不会被挡住啊，所以它会很快撞到墙壁弹回来。所以有时候篮球场为什么也会有室内篮球场为什么也会有回音？有没有？你打球空有没有？可是你要是全部都塞满人嘞，观众的时候那就没有回音，因为那人会挡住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像你刚搬到新房子里面也会有回音，因为你没有什么家具都没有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懂哈？所以很简单，一个你只要让速度跑得越快，那它跑出去又弹回到你耳朵的那个速度就越快，时间越短，你就听到有回音，懂我意思吗？好，所以这个会了吗？所以10秒是跑多少？3000。对所以来把这2个字圈起来，这2个字很重要。回声就是要先出去才能回来啊，所以先出去。好，所以回声就是出去回来。会不会了？会哦，所以回声就是什么？先出去，再回来。好，先出去再回来。光更快，这是声音已经够快了，所以那个飞机有没有？1秒300公尺，好快
所以那个有时候那个飞机准备要超音速飞行的什么，会有音爆，会很像 “bang” 一声很大，对，因为它已经飞得比声音还要快，所以你会听到这样 “bang” 一声的时候，飞机早就已经飞过去了。对，哎，那光的速度更快，光1秒是跑地球7圈半，对，7圈半。再来，图画了没？画了没啦？画了。来，下一题。下一题。好，这样我要告诉你，你们去考试，你们学校的东西哦太简单，因为学校给你的数字几乎都是直接拿来用的。私校班的数字呢，给你呢不见得可以拿来直接用，你还要去从每一个数字去动过手脚才可以用，懂我意思吗？懂后，来看下一题，第3题，来铁路旁边，每隔60公尺，怎么样？哎，好熟哦。看到这2个字想到什么？每格就是格法，写上，这是格法。好，想到格法就想到什么？三角形加箭头。好，全场格法格指数，全场格法格几个？加一减一，不加不减才是数。好，每格60公尺，来60公尺放这里，格法。那从第几根到第几根？86到134是指哪里？是隔几个哦？你算出来是隔几个哦？1根电线杆，2根电线杆嘛，这是第86、87，看图，不要细着写，88，每格60公尺，每格60公尺，每格60公尺，就1根电线杆，对不对？第几号？134。那再来嘞？跟我一起念。这是什么东西？重来。错，重来。对，连续啦，所以这里是，所以来86到134，这是连续号码。看到连续号码的时候做什么事情？连续号码，等一下号我忘记了，连续号码。好，以后只要看到连续号码，不用想的就是做什么事情，就是在数，就是要数个数。好，连续号码就是要数个数。好，连续号码就是要数个数。方法是什么？相减加1，会不会了？相减加1。好，连续号码数个数，相减加1，连续号码数个数，相减加1，连续号码数。好，连续号码，看到连续号码做什么？看到连续号码要干嘛啦？只能做什么事？对啊，你只要看到连续号码，只能数个数啦，会不会了？所以相减加1。那数个数怎么数？相减加1。好，所以一共有几根哈？几根？49根哦，不对吧？48，对，49根。好，有49根，好了吗？好，所以来看刚刚的图，86、87、88，一直到134。68788，好，那我请问你了，它是什么情况？不是啊，我是在问你啦，
这里啦，这箭头上面是什么？两端都中，所以要加1啊，所以这里有48个，48个什么东西？还在电线杆。哦，2根是不是隔一个？啊，3根的时候是不是2个？会不会了？所以你现在在找夹在电线杆中间的长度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所以夹在电线杆中间是不是60？对不对？两根电线杆是不是60？所以60公尺是夹在电线杆里面的啊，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呢，你有49根，那夹在里面有几个？48个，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恭喜你了，60，一共有48个，所以全部的路嘞，怎么算？乱讲。好，所以整条路找到了，写上去。好，那我要从头问你了，来，7根电线杆中间有几段路？6段。8根电线杆中间有7段，会不会了？那9根电线杆，23根电线杆，22个，会不会了？那17个电线杆，16。49根电线杆，48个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？48个旁边会不会了？会哈。好，所以整条路找到了。来，那请问你了，他花多少时间走完？几分钟？2分钟啊。好，2分钟啊，所以恭喜了。那2分钟走多远？从86号电线杆到134号电线杆，你不是找出来里面夹的长度了？2880公尺除以2分钟，再来，不要急着写啦。这边难嘞，再来嘞。错。你都没在看一下限制什么东西？限制什么？所以来变小时。什么？你想乘60哦？除60，来除以60，所以等于1/30小时。再来换这边，这里要换公里啊，所以等于除1000，88公里。好，再来这里会算了吗？等于2.88，除改，所以乘。好，有0，小数点退位，再乘以，不要写。所以呢，乘起来38， 38， 26， 32，减几位？1位，所以等于对，就10公里，收工。好，这里要给我画箭头哦。都好了，各位，来，课本合起来，头抬起来，头抬起来，来看，好，看到这个东西，啊，所以加箭头，念好，画三角形加箭头，好，再来加1减1不加不减？为什么？因为你是从这一根到第一根到最后一根之间跑多远嘛，懂不懂？你是从这一根开始到这一根停下来，是不是2端都动？所以这里要加1。啊，再来呢，看到这一句话呢，你要想到连续号码数个数，所以相减加1，会不会了？会哈。啊，所以格子呢几个
48个什么东西夹在中间的60公尺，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恭喜你，你就找出整条他要跑的路了，懂不懂？2880，会不会了？好，所以就可以来算速度了，知道跑多少，啊，又知道花多少时间，那就可以算了，懂不懂？啊，算的时候要小心，看看人家怎么限制，懂不懂？所以小时这里变小时，这里变公里，会不会了？会了哈，真的会了，擦喽。好，来，看到每个，后三减加箭头，再来这个，3减加1，再来有时间，找距离，距离除以时间减速度啊，会不会了？会哈，好，再来，这题收工，翻下一页，来这一题，简单。来看咯，老师，这个是公尺，这是路，720公尺，有没有看到？老师，这个是公尺啊，公尺啊，你看它后面是公尺，所以它是指一段路。错，你不要只看头不看尾哦，看到尾巴有尾巴你就叫它大象哦，那个是猴子啦，懂不懂？所以头尾都要看，你才可以确定是什么东西，所以该看咯。注意看了，你不能只看后面哦，你要看前面哦。所以它其实是速度，所以要放这个位置，720分分之公尺，每分钟限制每分钟跑的嘛，速度就是要限制时间嘛，啊，所以限制分钟除以分钟就是限制分钟嘛，每分钟跑多少？720公尺，会不会？再来多远？54什么？公里啊，所以呢，请问你这里可以算了啊，这里呢，小心哦，对吗？对，换公尺，所以呢乘1000，会不会了？啊，公尺，所以那这算出来一定是来54000除以720，所以等于乱讲，你怎么会是22714？一看前位就不像了。4000，注意看我的除法。除以2，36除以2，2700除以9，4除以9，300除以4，1除以4，75。会不会了？用分数除法，不要用直式除法。你也用直式除法太慢了，我习惯用分数除法，反正就是约分，约到最后的时候再来除就好了。会不会啦？所以呢，这里呢单位，这里呢基数什么？基数什么啦？因为你这里是公尺，这里是公尺，这里是分，表示这里也是分呐、你这里是分，这里是公尺嘛？会不会了？这里多少？75分钟，可是他花的是小时，所以分钟换小时。乘的是除，要除60，来除60，等于1.75除以60，是75，对对，1.25，你写1又1/4或1.25都可以。好，收工了，写上，时间一定够给你了。好，判断位置放哪里？好，你已经知道你每分钟跑的了。好了没？好了哈，啊，所以注意看，这一题你要学会什么？这题你要学会，不能只看后面。如果你只看后面，你以为会是走的一段路，懂不懂？你就会放错位置了，懂不懂？所以这题你要学会前后都要看，会不会？会不会了？
啊，所以每分钟跑多少？啊，所以其实这是速度，记起来这整个叫速度，有限制过时间了。啊，其实速度也就是跑法啦，怎么跑啦？1分钟跑多少？720，懂不懂？那我问你，1分钟如果跑100呢？那500公尺嘞？几分钟？1分钟跑100啊？分数，那这里如果我把它改成100啊，那这里改成500公尺呢？那怎么算？好简单呢，1分钟跑100，500公尺，你不知道几分钟？是500除以100，所以找出来几分钟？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速度其实就是一种跑法，懂不懂？跑的方法，懂不懂了？懂了，所以你把距离除以速度，就可以找出来花的时间。所以速度就是怎么跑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所以这个才是距离，这个是速度，所以你要放好位置，来，请问你这是距离还是速度？为什么？前面有限制时间，后面有跟你讲跑多少，会不会了？会哈，那再来呢？所以放哪里？上面、左边、右边？放右边，会不会？啊，这个东西是距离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啦？会哈，那再来可以算吗？为什么不能算？因为你现在是你知道1分钟跑公尺，所以你要变公尺去算啦，懂不懂了？懂哈？好，下一题来看，找到什么？300公尺。这里，这是什么？速度。好，跑法，放好位置，左边、右边、上面，放哪里？300每分钟公尺，再来。是要跑的一段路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等于总共要跑3600公尺。好，再来，可不可以算？可以啊，因为你这里公尺，我这里公尺啊。啊，所以呢，这里算出来，这里不就是多少？所以等于12什么东西？分，因为你这里分，我这里分，你这里公尺，我这里公尺，会不会了？真的懂吗？真的会哈，你1分钟300吗？那你先总共跑9圈，就跑全部这么多嘛，会不会了？啊，1分钟300，1分钟300，2分钟600，再来呢，3分钟900，4分钟呢，1000呢，5分钟呢，1500，6分钟呢，1800，7分钟呢，2100，8分钟呢，2400，9分钟呢，2700，10分钟呢，3000，12分钟呢，11分钟3300，12分钟呢，3600不就出来了？会不会了？所以你就可以除出来，懂不懂？所以答案出来了，写上。好，再来下一题。好，甲乙两地有多远60公里。啊？怎么走？速度嘞？时速5公里。时速5公里的意思是什么意思？5公里。啊，要不然就每小时走5公里，一样啦。1小时5公里，每小时5公里，是不是一样？会齁。老板，一杯饮料多少钱？1杯20元，每杯20元，有没有一样？一样，会齁。所以每小时5公里，会不会了？会齁。啊，所以呢，如果不休息，一直走，你会不会算时间？花的时间？会齁。来走的时间，这里要打问号。花多少时间走啊？走多远？60公里。怎么走？每小时
不要写，每小时5公里啊。请问你，那他要花多少时间走才能走完？是不是要花12小时一直走才能走完？会不会？会不会？会不会啦？会哈。那我再请问你，可是现在呢？他跟你讲，每走1小时要休息。那你现在走小时？来开始哦，注意看。什么？什么？你说什么？错。你看，你们想事情就这样子，永远都急着想自己的，不想别人的，永远你们就少一个怀疑的态度啊。所以为什么现在被骗的人特别多？那都是活该，自己不长知识。注意看哦，我走1小时，我现在全部走完要走7小时。啊，可是呢，每当我走1小时的时候呢，我就要休息10分钟哎，再走1小时嘞，再走1小时嘞，再走1小时。啊，你这样子，我请问你了，再走1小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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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再走1小时，再走1小时，再走1小时，这里还要休息哦，这里还要休息哦。啊，你事情都做完，那就下班了，干嘛要休息？所以你只能休息几次？对，所以记着一件事情，你要从这里去减1写上去，休息几次？不要写，休息几次？11次。啊，每一次休息几分钟？10分钟。啊，所以呢？所以休息几分钟？110。那110分钟就是1小时哟。我就知道你会，他直接把百位数啦，他这里叫1小时，这里叫10分钟啦。你要收集60分钟，你要除60啦，所以除60等于，好，所以总共花的时间多少？50分，收工。好，为什么减1知道吗？因为什么？等你写完。好，先找花在走的时间，再去找花在休息的时间，再合起来就好。好，走的时间会不会算？超过2分钟了，好了没？好，再来，为什么这里减1？因为最后1个小时之后走完不用休息，懂不懂？前面11个小时每走1小时都要休息，走1小时都要休息，懂不懂？可是最后1个小时是不休息，懂不懂？所以持续最后1小时不休息。最后的1个小时不休息。